大家好，我是布克。布克喜欢涂鸦，在多年的设计工作里有各式各样的执行经历，从事过商业书籍的设计、音乐、展场、店面，喜欢让现在的艺术更贴近生活。在这门课当中，我会以春夏秋冬四季花圈的课程单元，希望将花草跟小动物季节性的元素融合一起，透过一张张有故事的插画，充满童趣与想象力。同学会学到从上色的诀窍，局部到全面，画面构图，将各种元素集合在一起，让画面充满故事性。我也希望你感受到春夏秋冬四季各有其独特的氛围和情感，透过在一起描绘四季的景象和感受，表达出对自然、生命和情感的深刻体验，丰富创作的内涵和情感的表达。适合这门课的同学，如果你不知道该从什么东西开始画，可以用自己的技巧，单纯的练习从小物件中组成花圈，慢慢的找到喜欢的物件，并且创造出属于自己的花圈故事。以上是关于春夏秋冬的童话故事，请把自己当成一个小王子，进到故事里面旅行，在过程中充分发挥你的想象和感受。最后希望你会喜欢这些故事。